这是一个值得所有中国球迷反思的问题。中国足球输了几十年，到底输在了哪里呢？输在了人才，输在了青训，输在了球员还是教练，让人捉摸不透。那么我们不妨把目前聚焦到中超联赛，我们自己出产国脚的联赛，对阵卡塔尔的比赛。可以说里皮已经派出了目前中国最好的球员，由广州恒大、山东鲁能、上海上港组成的国脚团队，但是基本年龄都在29岁以上，可以说是一支老迈的国家队。如此经验丰富的阵容，在比赛开场时候就被打懵了，频频被大川阵型的内部让防守形同虚设。从场面配合来看，几乎没有成功的五角传球，只要再传第四次以上必定丢球。整个中国队的主力队员就像是腿上灌了铅一样沉，给球迷和观众的感觉跑不动，拼不过。这一支卡塔尔队是非主力队，可以说是半个卡塔尔的国奥队。如此实力的球队频频打穿中国队的防线，是不是应该反思呢？其实小编认为，目前这一支国家队已经变味了。为什么呢？来自广州恒大、上海上港、北京国安、山东鲁能的国脚们不想比赛，因为周末还有联赛，在国家队踢得太狠，会耽误俱乐部的比赛。而目前联赛已经进行了21轮，正是冲刺中超冠军的时刻，因此这些国脚在场上出工不出力，心里盘算着只要别受伤，怎么踢都行。这无疑是对国家和球迷极大的不尊重，这样主教练里皮也颇为无奈，可能瓜迪奥拉或者穆里尼奥来了也没有办法。球员们在场上没有拼搏的精神和斗志，即使再好的战术和赛前安排也无法施展，这可能就是目前这一支国家队的症结所在。那么我们回到正题，中国足球到底输在了哪里？小编认为，就是输在了对待足球的尊重。如果能够尊重足球的规律，踏踏实实十年搞青训，可能今年会出来十几个黄子昌、韦世豪、张玉宁。如果能够尊重足球的规律，可能不会砸如此多的钱再聘请中国的外援来，甚至把特维斯、德罗巴、阿内尔卡也请来了，其实对于中国足球没有任何实质的帮助。如果能够尊重足球的规律，也不会请完了西班牙风格的卡马乔，再请法国的佩兰，之后请本土的高洪波，再请意大利的里皮。没有风格，没有核心的理念，就是最大的弊病。可能有的球迷们要问了，那么中国足球怎么样才能治理好呢？小编一时无语，可能中国足球真的要向日本足球开始学习，从小学、初中、高中开始就从下而上的培养，而不是从上而下的培养。这看似是一条漫长的道路，但是这也是一条捷径。2019年1月亚洲杯就要来临，这也可能是里皮教练最后一次带队。世界最著名和优秀的教练已经尽力施展自己的执教功力，剩下的就看中国的国脚们能否好好踢球了。中国足球别输了，好好踢，要表脸。